他間中吻下去便沉睡，他也許不止一個伴侶。我收起不駁嘴，也被懷疑在騙他眼淚。他口中有夢想不懼罪，他最懂得努力吃喝有情緒。混亂但卻恐懼地幸運我們甜登對，但眼見你責怪他的眼神，流笑容對不對？真正願意愛一個人，沒法再愛更需要恨，要奮不顧身繼續遺憾，誰計較有沒有開過心？當當計愛也愛一個人，大概我也免不了痴心，痛苦使我興奮，錯過今日亦見得我神聖犧牲作伴襯。撐開了一半口，去問我受夠沒有，然後更不信還可更難受。曾經我鬆過手，卻又毫無力氣走，怎能夠愛過了之後，離恨也不夠？得唔得？得嘅，呢首啊太好啊！不愛他說下去亦無味，很愛他不太需要道理。愛下去不怕死亡，其實亦也因自卑。當真正願意愛一